因为梨肉它是补水的，梨皮它是去水的，这是它们最大的区别。所以我们没有咳嗽，就是身体很好的时候，你就吃梨肉是没问题的。但一旦小朋友已经在咳嗽有痰，你就给他吃梨皮，它是可以消炎、去水、化痰、止咳。如果你觉得孩子他还积食比较重，想要再加强效果，你就加一点，像这个白萝卜皮一起，2个皮一起啊。萝卜也不让吃肉，也得吃皮。对，萝卜呢，萝卜的肉它也补水，所以我们不要肉，我们只要皮。萝卜皮它的含的有这个消炎、抗炎的成分是最多的，所以往往孩子如果是他积食的情况下呢，用萝卜皮，第一顺气消食，第二呢消炎，所以这样对他的咳嗽是最有帮助。